这是我的音箱。这也是我的音响，可以3D 立体环绕，也可以自由拆分组合。这款 JBL8300S 真的满足了我对音箱的所有期待，比如它搭载了真正的 Dolby Atmos DTS:S Multibeam 环绕音效，配合2边可拆卸环绕扬声器 AE 左右摆放身边，全方位打造真无线3D 环绕音，随便放部大片，来自四面八方的立体声效能将人包裹在其中，你可以清晰地感受到物体的碰撞、音响的变化，甚至是人的呼吸，细节丰富完整。1170瓦大功率输出足够强劲，再加上音效震撼的12英寸无线低音扬声器以及对话增强技术，就这么说吧，如果是宅家看大片，那就是私人影院级别体验，人声信息层次分明，沉浸感直接拉满。Always have been, always will be. 如果是打游戏，那各种真实音效能把你迅速带入2次元刺激战场，视听觉的冲击让肾上腺素直线狂飙。想听音乐就更简单了，可拆卸扬声器拿走就是个独立小音箱，内置 AirPlay 和 Qplay，不管你是日常休闲娱乐放松，还是在其他房间做家务，都能随时享受到高保真音质服务。另外，像 HDMI 接口可兼容 4K， 保留无损音质，JBL专属 App 自定义 EQ 等功能它都有。如果你是个对生活品质有追求的人，那这款音箱摆在家里不会出错。